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童玩具。在今天的故事里，熊大违反了什么交通规则呢？在评论里告诉我答案吧。今天是幼儿园体验日，乔治呢被派去观摩警察叔叔如何指挥交通。乔治和警察叔叔正在马路上指挥着交通，突然就看到熊大踉踉跄跄地过来了。熊大，你运的货物太多了，你超载了。包警长要下车检查熊大的货物。乔治说的没错，熊大，你已经违反了交通规则。熊大下车和警察解释，对不起，警长，我运的是一些药品，我得赶紧去医院，很多病人急需救治。既然这些用品是急着用的，那你卸下一些，我帮你运过去。乔治，那么你来指挥交通，保证我们能顺利快速地到达医院。遵命，长官。于是乔治替警察叔叔指挥交通，所有的车辆和人群都让开了道路，保证警长和熊大顺利通行。警察叔叔和熊大很快地到达了医院，医院的病人也得到了及时的救治。谢谢你，警长。不用客气，熊大，救治病人很重要，但是以后一定要遵守交通规则。小朋友们，故事讲完了，你们有答案了吗？熊大违反了什么交通规则呢？在下方留言告诉我答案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一定要点击订阅。咱们下一期再来玩，拜拜。